110最低了啊！给董洁上一下。对。然后这块董洁。我都没说520了，你自己算一下嘛。哦，华华旗啊，华华讲错了，华华这块是你的啊。160。160啊，160。这只比上次那只大，不是说每次都是500的。来，华华1号链接拍，1号链接。听得懂吧？然后我再给董洁选2块，跟他们差不多漂亮的。上次减了40，今天也减40。啊，好。好了，1号链接华华去拍，然后给董洁这2块放到秤上看一下。哦。谢谢我们华华的回购。刚才前面3位家人都是我们家老铁粉啊，都是买了4、5次以上的。278。所以我们家这种啊，回头客特别多的，新来的哥姐们可以尝一下啊。我爸的时候都是卖给那个上海那个铜川路水产批发市场的。谢谢华华支持，谢谢我们袁爱姐姐，感谢你的反馈啊！对我们袁爱姐姐可是老铁粉了。这条比上次的那条大，知道吧，胡马？董洁，你看着，我给你挑2块，当然你也可以选其中任何1块，买1块起也可以，或者2块一起带。反正这2块是大小也差不多，都是同个部位的，啊，都是同个部位的，肥瘦都是比较均匀的上下。对。啊，你看一下吧，因为你们要2块，我都给你们挑的差不多的，同个部位，肥瘦都是比例很好的。给他吧。不大理。写了毛晓得，我抹掉谁写的哦。哦，没事，那我就1块1块上给别人起了啊，那我就上1块瘦的给别人起。这块很好，你看样子也很好，东西肯定好的，你们放心，我们家是专业做风腿的，源头厂家，正儿八经的，正宗的火腿。我们早几十年前呢，到上海去，这条比上次的500那只大。不是说每次都500，我700的你也还我500，怎么卖？听得懂吧？好，1号链接拍，上面这块要了是吧？拿，就这块，爱娟姐。比上次那条大。好。爱娟姐1号链接拍。爱娟姐又回购了呀，风腿脚有吗？有嘞，给我们周大哥选一只风腿脚漂亮一点的。啊。风腿脚啊，爱娟姐，称上这块给你，上面的就是我刚才称上拿上去了。大字点，那个了，人家没多久嘞，就这样子推。这个不得了。爱娟姐啊，给你看一下。你不要说看到都是重量不一样啊。谢谢爱娟姐啊。你前几天那条锯掉的没它重啊。这个11斤半了，上次11斤2两。周四修哥，多了3、4两肉了。给周大哥选一个。重量上一次500是11斤2两，现在11斤半。谢谢爱娟姐。11斤6两，多了4两啊。肉不一样的呀。再等下我称这个。哪样啰嗦了？800你也说500。不一样的，重量重一些啊。周大哥，现在封蹄爪的话，小只的有2只，小只的可以吗？2点2斤，这只脚可能不到100，90就可以了。好，爱娟姐那块分2包是吧？没问题。大小不同啊。分2包啊。11斤6两了，那条了。活马哥拍好了是吧？才几两。性价比高的哇，实惠的呀。那给你切开看一下。像它半斤呢要。哦，我要大只的啦，大只我要切到大的腿才能有。那大只要稍微等一下呗。对，大只要等一下。我等一下就切个大的来了。所以说要小只的有啊，要南风蹄小只的有。今天切的腿谁啊？对，今天切的腿比较小只啊，所以说
对，怎么的？哦，这里夏天那个小马点洗。欢迎青花瓷，又见到你了。来，新进来哥姐们，这只小的南风脚先给你吧，90。爱吃猪脚、猪蹄的，买只火腿的脚。而我今天给你的火腿脚是前脚的，你去市场上买只猪脚，前脚跟后脚，前脚还要贵一点呢，是不是？咱们做成火腿以后的这个脚啊，也很好吃的，你可以尝一下。